北港下现凉沙的世界，无人袂懂。你记得吗？你记得吗？该秋天天春的西路，紧行紧冲过，该紧往西日头下，紧往西日，该紧往西日头下，沿你的歌，袂唔记得路，袂唔记得路，该梦想从南方的山头行呀行。月光高空秀才龙，期盼马过连通。你翻译嘛改啊？我感觉郭老师俩跟认真运动好呢。阿咪，你以后会谈郭老师嘅话，做唔得留研究哦。我没动中医记啊，现在唔会留记研究咧。我哋还没去记嘅欣赏哦。嘛解啊？郭老师之前我学讲法，叫佢好好教记，不得几天数眼到嘅。几天数嘛改啊？以后就要啲啦。连同拜，等下讲啦，做唔得讲啦，唔好唱啊。叫彩花嘅情感，情感满全一条。你听到了我跟佳佳的对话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偷听的。不过，如果不是这样子，我也不知道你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让我们都误会你了。所以你就跟校长说了这件事，对不对？自己惹出来的事，总要自己去收拾。对不起，没有智慧你。别这么说，其实我心里很感谢你。我会接下美术选手班，其实真的是因为看到你对学生的热情而受感动。昨天校长有所动摇的时候，我心里真的蛮难过的。可是刚开完会之后，我真的觉得豁然开朗。真的都要感谢你。我们不要这样谢来谢去了，好别扭。对了，昨天佳佳小姐说你好一阵子不画图，是为什么啊？是大嘴巴。什么？没有啦。这件事如果要讲起来的话，会是很长的故事，有机会再告诉你吧。也好。拜拜。拜拜。记真记忆好好。伊那个，你妈开始后来嘅？我去到后背请求咧，看到你亮啥，讲到同朋去的样诶。来到都讲公司听听。一开始我看到很安用，不过三下来，我发现你们本国也是颠倒嘞。我娘出的事情，还要麻烦你来替我疏密。韩国不你两三感情可好好，但有对事情。你唔好乱讲。我期望迄个较唔错咧，我真嘅梦想诶，从小到大嘅好姊妹，唱腔一啥谁来？伊那个，你上到哪去嘞？还吃黑老郭老师当做同事听。只有很安用。不过我还要提倡你，我都系轻松给你，系绝对唔会放弃嘅哦。从小到大，我妈个就数俾你。不过了解，我唔会再做伢嘅数下派种。阿凤啊，遐郭老师吼，对做伢咪所欣赏，安样有欢喜无哈？当然欢喜啊！好彩啊，喺中英讲嘅哦，无好我粉帖哦。做唔得安样讲，人家饲主也没有佢优点嘛，嗰样嚟讲哦，佢对你好啊。
伊对俺好，还唔係俺係唔記來呀？唔識得講嘛嘅嚇？阿爸，大啲啦，佢喺邊度打機啦？姑嫂唔咁忙啊，好各位同學，乜阿勇講啊？係都唔放心阿勇啲間過嘅。哦，阿勇爸爸啲咧。因為唔當喺咁晚，你時常嚟搞，因為唔當喺夜晚做嘛嚇？唔係啦，最少個先生看起來好看到嘅啊！見到寫字嚇，點啊個好看唔好看？好啦好啦好啦，家家屬於寫啊，準備食飯嚇。好。唉，哦，而家同青年嚟講法哦，錯唔得現在講嗌呢。哎，阿嫂，哎，小芬啊，用下張轉咯啊？好搞有丟事情偷到誒。哦。錯啦。啊？什麼人轉上根本人來好搞。哎呀，冇咯，還沒遇到廿老太，廿老太都會講啊，講希望美術課本嘅想過嘅先生搞啦，我唔知我以後個拜託教咗。好啦，我同廿老太都會講哦，講佢想過嘅先生要係以後係啊，年代半廿老太我都會冇叫爭你嘛。有時間吼，都要同佢注意下，看佢哋想過嘅先生多大嘅優點多呢，再嚟同阿叔講點喎啊？好啦。好嘞好嘞，準備嚟食飯啊！好。小菜，係今日當翻去哦。因為啊，美術班嘅先生佢今天郭老師了呢。就係，要復發嘅主人啊！阿咪，去寫書好食飯咧。哦，小菜，我去寫書食飯咯，你自己看下。三妹啊，阿明咧？去寫書的啦，阿爸唔先寫啦。哦好。耶，阿爸食飯咯。阿明啊，今本樣嘅喏，出頭獎嘅哦，聽到阿樣啊。阿咪呐，本美術班先到，下禮拜就開始訓練呢。乜解啊？錯啦，阿爸。做唔得去？怎麼根本愛上美術班？我睇人個學法度發動多錢呢，讓50個來啊，就會讀埋個美術系啊，一年搶嘅材料費啊，就唔用睇佢幾多時幾多場面本啊。今日下下面上做嘅是卡報道聽聽，冇多嘅錢啊，本人學好啊。阿爸，唔熟嘅來嘅係讀太空嘛，故所學費要按多啊。因為阿明參加嘅比賽係美術班，唔會當多錢啦。聖經人都一樣嘅啊，他也買停去讀埋個美術系啊，一樣加散呢。了解。迄講退班退退啦，不是你下就冇去讀啦。哼，下擺前一個啊，徛邊咧頭路卡樣啊，真經好發圖啊，地方卡發翻就好咧，唔是聽參加乜個訓練班，對冇？阿明。好放鬆誒，上課了唔差咧？阿姐，我想去上工，我都艱苦呢。你喺同工嘅艱苦唔去上課，唔留到阿陽阿爸就會答應參加美術班，係冇？做唔得阿陽哦。我嘅電腦真係凍痛啦。阿明，唔看花，夾掉起來。阿姐。唔嘅是阿陽，阿爸也唔會答應。唔冇擔心，我會聽書唔同爸爸講嘅，佢會答應嘅啦，夾掉起來啊。我嘅電腦真係凍痛啦。唔做唔得調皮，我就唔會聽書嘅哦。
你怎么改了？这不去上课，我就不还你彩色笔。阿妹啊，你做的爱用哦。阿明啊，这下囝咧，图书会付唔到咧。还是唔落啦，冬天呢，我冇想我去上课。俺冇一本好画图，你就挑食啊，饭也冇意思，书也冇去读，你看嘛看喏。阿爸，你还喺本日上美术班呐？你看佢，冇欢喜冇言喜。俺做本嘢讲到懂清楚咧，做唔得就会做唔得啦。阿明啊，你是冇唔记得伢子哦，为到本嘢去读书，佢自家去做工诶。你呀、你冇通下读书的机会哦，你还喊讲俩种会发。是啊。是唔落出門學師嚟啦，隔條去學校啦。阿姐，冇講嘅啦，阿爸不見你啦，走啦走啦。阿爸，那就走啦。下好做掉转啦啊，差一点错会帮帮诶。好。按岁就按，然后。唔好涂书啦，强调要画图啦，色彩儿。唱完啦？不是啦，郭老师来了。同学们不好意思打搅一下哈。林老师，这是美术选手班的提名表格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不可以今天放学前交给我？哦，好。谢谢啊。对了，你刚刚弹那首歌很好听，叫什么歌名啊？哦，叫捏狗狗。谢谢。老师，我们现在唱什么？再唱一次《捏公公》好了。捏公公秀才咯，秀才咯，去把马过连通，连通北中秀才，秀才发给金家，金家。
好。起立。敬礼。老师好。同学们请坐。古阿明，你怎么了？他说他不舒服，没力气。好，那你先趴着休息。各位同学，在上课之前呢，老师要先宣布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学校的美术选手班在下个星期就要正式的开始。所有参加的同学在下课之后呢，就要接受1个小时的训练。我们班目前有林志宏还有古阿明2位同学参加，那你们今天回去就要告诉家长，别让家长担心了啊。古阿明，老师说的你听见了没有？还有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同学想要参加美术班的话，今天放学以前就要告诉我哦，知不知道？知道了。好，我先来发联络簿哦。林志宏。有。周大山。有。古阿明。老师，我帮古阿明拿好了。好。范文华。有。长妹。郭老师好。我有问题要问你。古阿明今天精神好像不太好，是身体不舒服吗？你爸爸我们带他去看医生。他应该不是不舒服吧？他应该是心情不好吧？心情不好？因为我爸不让他参加美术训练班。为什么？我爸说学那个以后会很花钱。老师，学画画以后真的会很花钱吗？现在是不会，可是以后念大学的时候，可能要花上一笔作品材料费，那钱倒是不少。那我爸说的就没错了。他说如果阿明以后学出了兴趣，他也没钱让他去念，还不如现在就不要去学。原来如此。茶妹，你也这么认为吗？我当然希望他去读美术班啊，因为他从小就很喜欢画画。上一届他们老师没让他去参加，他难过了好久。可是我爸不答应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老师，我该怎么帮我弟弟才好呢？让我想一想。该梦想从南方的山头行呀行。打去精神嘛！哎呦，怎么该约去采盐天数了？冬天呢？没办法呀，采盐跟人数唔啦，我等出去天数啊。顾茶妹，古阿明，你叫他唔转去？我老阿明要去采盐天数，先生唔带林志宏来买东西啊？系啊，志宏佢爸冇时间带佢来买花去，我陪佢过来。古阿明。唔係去參加美術班嘿，唔是準備東西哦。準備乜嘢啊？新嘅畫筆啊，毛畫筆唔耐用，還要買一些畫紙哦，最後補卡練習，還要買畫冊。畫冊？嗰種你本唔看啦，我看自己去買啦。志宏，你用做啲按鈕啲同學，同佢看一下有冇要緊？先生，我要緊啦。反正我老阿明愛採鹽天數，先生我等這位再飛，拜拜拜拜。志宏，你條先生冇講你同學間互相友愛，只顧阿明看一下書也冇乜解，你又唔只佢看。古阿明也係我嘅對手呢，假使佢代表出去比賽，跟我用嘅啊。你用法按樣想？因為先生較喜歡古阿明，也真唔想輸佢咧。唉，忧伤从家。我用班咯。做点用班啊？
治疗泻药的，从会少买落两位啊。慢一天，两位最安全的。没关系啦，我也有对付佢嘅办法啦。我去拿乡村的过来哦，等一下让我天数管好哦。好，阿明啊，你几点帮忙跟讲咯？哎，你让你讲话听懂无啊？阿爸，阿明可能人艰苦啦。佢个挑事的啦。哼。王明，顾长妹，王明，阿明，你看我老师来呢。你要不就去阿明的先生哦？也係美術班嘅先生哦，有卡嘅花出嚟寄送本阿明嘅。哦。古先生你好，我是阿明的班导师，我叫郭云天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我今天下午正好没事，看天气这么好，想出来走一走。而且我知道他们姐弟俩要来茶园帮忙，就顺便来看一下。古先生，你有没有空？我想跟你聊一聊。太谁了，我还有事要忙了。茶妹，阿明啊，陪老师四处走一走啊。要是走累了，就到茶棚休息一下，你们都有茶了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爸刚好今天在忙。没关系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一次来啊，就是要说服你爸爸，让阿明参加美术选手班啊。老师，你知道我爸爸不让我参加美术选手班了。你姐姐跟我讲的，而且她还请我替你想想办法。我不是说过会帮你的吗？姐姐，谢谢你。可是现在的问题是，我觉得你爸爸并不想听我聊，哎。那怎么办？我在这边等到他回来有空的时候再聊。可是等待的时间我们要做什么呢？你可以帮我们拔草啊。拔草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老师，擦擦脸吧。好，谢谢。啊，茶妹啊，你真的很厉害。老师才帮忙拔几个综合草就已经很累了，没想到你一个小女生体力比我好。习惯了嘛，拔草还没什么，施肥比较辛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爸种的是有机茶，所以都要用豆饼、骨壳还有木屑去堆肥。这些东西在腐败发酵之前，味道最难闻了，都要捏着鼻子去搅拌。原来种有机茶这么辛苦啊！应该是说所有的茶农都很辛苦，只是我们稍微不一样。难怪你被训练得这么成熟懂事。可是你爸爸为什么坚持要种有机茶呢？这是我爸跟我妈的理想。前几年我叔叔因为吸入农药不幸去世了，没想到我妈也因为长期吸入农药也走了，所以我爸爸就坚持要种有机茶。他说不希望再看到有人因为吸入农药又发生事情。原来如此。阿明这么小，他也要帮忙吗？他最可恶了啦，每次帮一下就说很累。可是我看他今天好像真的很不舒服哎。我刚刚也觉得他的脸色真的不太好。我刚刚摸他额头的时候，不觉得他也发烧啊。哎，你们还在这里啊？古先，你忙完了吗？还没。古先生，如果您方便的话，可不可以？对不起啊，还有事要忙，没有时间陪你啊。老师啊，这里的山路你不熟吧？趁现在天还亮着啊，你赶紧回去吧。茶妹啊，老阿妹嫌起来，东西疏疏的，你就先转去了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爸爸可能知道你要跟他说什么。
他要我离开，其实就是不想跟我聊吧。嗯。阿敏，要点酒哎。知否？在报上看书，盯看电视按钮唔好。无要紧啦，平常时若安样，阿爸你都无讲嘛该啊。知否？阿姊啊，你看迄种图摆到好唔好啊？懂好啊。我吃到杭州的啦，假使迄爱吼，我记天老这种图摆到真好。知否？有信心係好事，不過要有禮貌。最近我感覺你有對嘅覺悟。我哪有啊？還講無，你上擺對顧阿明也無禮貌，根本你也係。其迄你嘅同學，你就愛好好做盤長好。做嘛該睇個就老顧阿明講法啦，也就最喜歡顧阿明，係冇？唔對。老顧老師就強講啦，顧阿明明明擺到真奇怪，顧老師還緊講佢好，唔好愛對佢好。顧阿明當然愛佢好咧啊，做嘛該睇個就把佢給騙啦。假使你愛喜歡佢嘅話，叫你去做家己好嘅啦。古先生现在连话都不肯跟我说了，根本没办法帮古阿明说话，怎么办呢？也许这样可以博得他的好感，应该可以说服他。明天要这么做。喂，佳佳。哦，我来吃饭。什么东西？哦，对，好，等一下哈，我记一下。好，你说。哦，好。还是爆累。爸，今晡日郭老師來請，怎麼嘅冇查記？佢來請來啊，還唔係為咗幫阿明學畫圖嘅事情啊？唔早地考慮一下冇？無乜嘅好講嘅啦。介條先生啊，請伊裝水啦，為學生參加。參加唔是錢咯，參加唔是時間咯。佢落一年參與最好啦。不如看看哦，參與有幾多少去做啦？然後天數啊，就來唔出咧。哪有乜嘅時間啊去參加訓練？阿爸，原本阿明參加，阿明會真艱苦誒。生意嚟艱苦經驗啊，就冇事咧。嚟看佢啊，要學到有用嘅事情啊。下擺佢會點啊按樣做啊，係為到佢好啦。阿爸。好咧。唔好講誒，還是飽咧，叔叔呀。我以前阿從事工法，要看按照準啊，不看顧客啊。阿明，冇快啦，原本阿爸看到唔會變慢呢。我愛花，好愛花。阿明，哎呦，爸爸，我要幫我講講咩都煩你啦。我就啲，我乜嘢都做唔好，我乜嘢都好唔好，我只會發怒，我只好發怒。爸爸唔愛發，你不愛發好冇啦。阿明。
阿爸看到，好吗？我会疯了。该梦想像探风的山头，行呀行。年纪的梦，年纪的梦，北光下现凉沙。周老师，哎，郭老师，你怎么会在学校？今天轮到我留校值日啊。哦，有什么事啊？我想要问那个林雪芬老师的电话，我找她有急事。林雪芬老师，林老师，这样好了，我们进办公室查查教师通讯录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，周老师。不要这么说。喂，你好，请问林雪芬老师在家吗？我是，请问你是？我是郭云天，郭老师。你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想问你有没有空，有件事情想要请你帮忙。好，你说。好，待会见。林老师，慢慢走就好了。不好意思，假日还要你跑这一趟。没关系。你要我教你什么？我昨天听你教学生唱那个《月光光》的歌，我觉得很好听，你可不可以教我？你学这个做什么啊？我学这个另有用途。这对你来说有点难呢。我不怕，我会努力的。阿咪，你用的呢？啊，你用的呢？阿咪，你莫说上，哎喂。大伯肯你做谁啊？冇骗青岛啦！你究竟係幾隻年頭哦？做咗本嘢媽事咧！來，尿一下。阿爸，你看阿咪真見人報片的呢。捱啲啊，佢去老捱丟啦。阿爸，你看阿咪嘅面色冇好呢。天时应变，很对啦。來，今晚又不給你吃了。好。来喽。年公公秀才郎，喜爸爸过连通，边同背背背背背对，莲蓬背，中韭菜，韭菜花对青呀，情歌门前一口头，一 Q 可以 O Q， 对，一口头，赐给你妈把茶送。我刚刚唱怎么样啊？
你唱得很好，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我真的唱的还可以吗？嗯。你不是还有事要忙吗？对啊，时间不早了。我先去办件事，我们回头再聊。嗯，再见。拜拜。用的，你批动用的喏。那个乡土普通的，但是吼，啉到甘甜的结果，配无辣枣，无辣枣茶叶。对哦，迄枣的茶叶啊，轻轻的出嚟就硬啊，就水体的。迄配无枣的茶叶啊，用硬啊，用硬啊，唔会水呢。不过，今朝甲约迄有经验制茶厂啊，应该爱伫按用的做芽茶啊，其含味道芽吼，卖新的机器配芽有机茶米咧。哦，唔讲嘅迄个有机茶叶，老头辈传统的做法完全冇空样哦。虽然讲咧成品长得犀利，但是出来嘅成果效果完全冇空样，嘅涨天涨地哦。有可能哦。迄种嘢茶叶卖唔出去嘅原因啊，迄种嘅啊，老配嘅啊，强下合成出去嘅，怎么一点啊？古先。怎么又是你啊？我想跟你聊聊。对不起啊，我正在忙。古先生，那2个孩子呢？茶美去买东西了，阿明在里面。你要聊啊，就找他聊吧。安你是老师的哈？啊，对。长得哈，挺斯文的哈。很年轻的。谢谢。老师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到现在都还没有跟你爸爸说到话，我当然要来喽。老师，你不要再来了啦！我爸爸决定的事就不会再改变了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连你自己都不想参加美术选手班喽？没有啦，只是我爸爸还不肯。那我们就要努力试试看，让他答应嘛。可是他又不跟你讲话。总是会有机会的啊。有一句话叫做"有志进城"，这个意思就是说呢，有既定的目标，然后不断去努力，事情就一定会成功。真的吗？是啊，老师啊，刚刚才做了一件有志进城的事哦。是什么？你要知道。唔知咪一个约嘅错唔错？顾茶妹，你买药的呀？迄马啥无平诶？阿明健身无好，算下翻，跳下腰嘅。我爸嫌我累买药嘅。掠药的总唔得乱说。顾阿明，迄唔迄董洋葱？我嘛唔知系唔系董洋葱呢？按用啦，爱老你向下转去看看。老师，这猫吃完吗？你姐说你这2天都没怎么吃饭，你多吃点嘛，把昨天没吃的分一起吃啊。我真的吃不下了啦，可不可以不要吃了？你真的吃不下了吗？好了，来。老师，
那你可以跟我说一下是什么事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学了一首新歌哦。啊？我公公秀才郎，七百马归莲蓬。韭菜花给亲家，亲家门前一口汤，煮给你妈八尺葱。咦，郭老师哎。我公公秀才郎，七百马归莲蓬。佢啲嘅唱歌，既连客话都唔会讲，竟然啲嘅唱歌诶！七八马归莲蓬，莲塘北种韭菜。哎呀，好嘞好嘞，草马嘅东西啊，骑胖马，唔系骑白马，韭菜花，唔系韭菜花。郭阿明，我刚刚真的唱得很不好吗？还好啦，只是有一点点不标准。什么一点？是很多点不标准。好好的一首歌，被你唱成这样。古先生，那你现在有时间教我唱吗？我该梦想从南方的山头行呀行。你记得么？你记得么？北港下现凉山。古先生，那你现在有时间教我唱吗？我顾先生，你无怪记咧，几张拢会好几点钟的听，能从暗用算懂好诶。林老师，你怎么来了？古茶妹跟我说阿明生病了，所以我特地来看他。没想到遇到你，原来你学唱这首歌是为了唱给古阿明听的啊。其实我是想唱给古先生听的。我希望你有时间能够指导我客家话的发音。你有话就直接说吧，不要拐弯抹角的。跟我来吧。你看，你爸愿意跟我说话了，有志进城。老师加油！老师，你一定要成功哦！郭老师爱到鸟巴空巴街啊？係唔係因為阿明參加美術班嘅事？郭老师，我就明说了，你的来意我很清楚，你就是要说服我让古阿明参加美术班，对吧？既然您知道，那为何之前都不理会我呢？你来我们茶园2天了，应该看得很清楚，我没有能力让孩子们去学那些东西。古先生，如果您是担心阿明会学得不好，那我现在可以告诉你，古阿明他非常有天分，而且还有很丰富的想象力，这一点倒不用担心，我相信他一定可以学得很好。可是如果是因为你们的家庭环境而拒绝让他学美术的话，那我觉得你真的太自私了。你说什么啊？没错，学习美术的确会花上一笔钱，可是那是以后的事情，以后的事自然会有以后的解决方法。可是现在，如果你连试都不让他试的话，你会抹杀掉他的才华。难道这不算自私吗？你懂什么啊？我这是保护他哎。以我们家现在的环境，哪有能力去栽培他呀？要是他以后半途而废，那要承担多大的痛苦啊！这点我比你更清楚。就拿我自己来说吧，我坚持理想，栽种这片有机茶园，要忍受多少的挫折，和别人的取笑，最后呢，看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我随时有可能因为茶叶卖不好，因为验证没过关，因为孩子们没有下一顿而要放弃这一切。我就是太了解坚持理想所要承受的痛苦，所以才让阿明去走一条平顺的路。
有一个失败的爸爸就够了。我不要我儿子再去走一条不被看好、没有把握的路，即使他再有才华、再有兴趣，都一样，你懂吗？郭老师别再说了，古先生说的没错，他有他的立场，你就尊重他的决定吧。好，胡先生，我想您有您管教儿子的方式，我无权过问。可是，我最后还想跟你说几句话，希望你能听完。《月光光》这首歌是我第一次学会的客家歌，我相信只要我有恒心，我一定可以克服困难，有一天会把它唱得很好。另外，坚持理想并没有错，但是如果您能在遇到困难的时候，转个弯，换个想法，或许所有困难都能迎刃而解。其实我并不知道您是用什么方法烘焙永基茶的。我这里有一份专门制造有机茶的工厂资料，如果你跟他们合作，或许可以改善您制茶的缺点，请您参考。我跟您说这2件事，只是希望告诉你，只要有恒心，任何问题都可以解决的。您不让古阿明参加美术班，是担心未来。可是您为什么不换个方式想一想？也许他将来可以自己面对这些问题呢？难道你就对古阿明这么没有信心吗？古先生，如果今天我跟您的对话之中有任何冒犯之处，请您见谅。可是我真的由衷希望您能再多考虑一下，我不希望失去一个很有潜力的学生。顾先生，顾老师讲嘅也冇唔错，唔該好好想一下，好冇？阿明，阿明，唔用办很啲嘅操咯，喺那邊冇煮餸啊？冇事的啦，已經好嚟啦。如果可以一起吃晚飯。今年秋意杯酒喎，北風落冷悠長，一杯酒出送一送我，木之